庆开幕，鸡腿买一送一，单点哦。早上11点开卖啊，人这么多，都在排队。今天你明天我们来吃烧肉饭加鸡腿哦。那这边很有名的就是烧肉加鸡腿，双拼的。便当，是星光国小哦。这边有热汤哦，免费供应。这算特制的汤，可是量比较多。它有内用区哦。璇璇跟敏敏一起陪我们吃的便当。2023年的9月13号到9月15号，鸡腿买一送一，一个人最多买二送二。很多人都只有买4只鸡腿哦。哦，星期六只有半天哦，礼拜天不营业。台湾猪，台湾破，双拼啊，好吃啊！哦，它的鸡腿真的超大只，是骨腿哦，而且卤的好透哦。哇，烧肉！烧鸡腿加烧肉，还有3个菜。新台币110元，里面是煮到软烂的高丽菜。珊珊有一道菜是菇啊，哦，我是那个海带，哦，高丽菜蒸蛋酱。嗯，它那个烧肉腌得很入味耶，好吃。烧鸡腿好好吃，烧肉也好吃。免费的当归汤也好喝哦。那汤里面除了高丽菜之外，还有那个白萝卜。那个嫩嫩烧肉饭，还可以用LINE先点好餐哦。多了一家吃饭的地方哦。
嫩嫩小肉饭。啊，十一点准时营业哦，好晒哦今天。今天是万万兔兔陪我们来吃烧肉便当哦。蛙仔饭便当，那个什么肉燥加蛙仔，然后三个菜，咸猪肉便当，那咸猪肉看起来好像肉丝哦，是三个菜，哇，这边的汤三餐特制了，好有料。今天烧鸡腿还是买二送二哦。啊，开吃！一样的当归汤，它这种咸猪肉是刚刚好的咸，它不会肥哦，也是好吃。他们那个烧鸡腿真的非常的新鲜，非常的软嫩好吃，这个肉燥甜甜咸咸的，很下饭。烧鸡腿必点，这个双拼 B 便当就是瓜仔饭加烧鸡腿，新台币110元。就这个，鸡腿自由的第三天。今天是萝卜豆腐汤哦，那便当的那个炸排鱼小排是另外放的耶，鸡小排长这样，那双拼的主菜之一哦，两个人有8只鸡腿哦，这叫做鸡腿自由啦。今天是雪雪陪我们来吃便当哦。鸡腿自由啊，鲜嫩大骨腿啊，这个是我们自己做双拼，他这边没有叫双拼哦，因为烧鸡腿跟鸡小排都是主菜之一，我们把它做成了大双拼。啊，这个鱼小排便当加烧鸡腿，这个是鸡小排便当加烧鸡腿，赞，好多肉肉哦！今天点炸物来吃吃看哦。这鱼怎样？很鲜甜，嫩吼。对啊，它真的都好嫩。好哦。鸡排有世界烟火，鸡排也很好吃哎。炸的不错哦，鸡小排也蛮厚的哦，好吃。嗯，这个鸡腿肉非常的鲜嫩哦，超好吃的。它卤得非常的够味，蛮赞的。可以继续吃下去的一家便当店哦，超好吃的。这个鱼排也不错，都算新鲜。